个陈玉不会喜欢我吧？老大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！我刚想到太后这次任务是有时间限制的。你看，这里是她的原话：2个月内完成，否则杀无赦。这半个月都过去了，你怎么才告诉我呀？我这不是记错地方了吗？凤芝，我错了，老大。但为了你的自由，我必须告诉你啊，虽然不是很及时。菩萨呀菩萨，有这样的猪队友，我还能有自由吗？老大，我还有一事禀告。你要是再记错任务，不是，我在来的路上看到陈玉在庭院里和一白衣女子交谈甚欢。是吗？哦，我去看看。老大，根据我多年暗卫经验，他们如此般配，关系肯定不简单。般配吗？我怎么看不出来？陈玉哥哥，你就让我住下吧。这些日子我天天以泪洗面，每晚彻夜难眠，这哪是人过的日子啊？白莲，你也知道我与福云公主刚成婚，现在把你送入府中，会引起诸多不便，还会让福云公主生出猜忌。可我千里迢迢来找你，可艰辛了。我一弱女子，跋山涉水，乘坐马车，风餐露宿，住在客栈，饱经风霜，秋高气爽。好，我白莲也不是不识趣的女子。既然陈玉哥哥执意不管我，我回去便是了。白莲，我就知道陈玉哥哥最疼我了。已经快50了，用完膳再走也不迟啊。陈玉哥哥，你就让我留下吧。你看看，不简单。哎，老大，加油！烧死了他！我回去，我爹不得打死我。这位妹妹，虽然是初次见面，但我看你甚是投缘。不知道你怎么称呼啊？白莲见过公主。公主，这位是……不用解释，我懂。妹妹，如你不嫌弃的话，不如在府上住下来吧。真的啊？姐姐一定盛情款待你。可是……妹妹，你是不知道，我见到了你，简直就像见到了恩人一样。走。不应该薅头发吗？这是我亲自下厨给你们做的珍珠翡翠白玉汤，快尝尝吧。哼，现在愿意生孩子的人有了，我得给他们创造机会才行。陈玉哥哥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对呀，你这是做什么呀？你干什么啊？你放开我！公主，陈某一直对你相敬如宾，可你为何却要一而再、再而三地试探陈某？这汤中的药是你下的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你到底想要做什么？我就是看白莲妹子长得肤如凝脂，温婉可人，
你想撮合我与白莲？我还以为陈某对公主的真心已经表达得足够清楚了。既然公主不愿意接受陈某的真心，那陈某也不便强人所难，陈某告退。不是，什么真心不真心的，说的跟真的似的。你看，这相爷和白莲姑娘好般配呀。对呀，白莲姑娘优雅脱俗，咱们相爷才高八斗，他们两个真是男才女貌，天作之合啊！公主，哇，老大，他们还真是夫唱妇随呀！那么般配，怎么不快点喜结连理？刚好，我也好完成我的任务。老大，你真要这么布置啊？整得跟上吊似的。你说什么呢？这叫盛起余芬，还有韵，夜阑平点照花灯。重点是花灯，那些话本里面都说了，要学会营造浪漫的气氛。差不多了，你去把他们叫过来。说什么对我一片真心，忠贞不渝，果然都是假的。老大不好了，白莲昏倒了。昏倒了？刚才不是还好好的吗？我还听说，听说什么了？白莲她怀孕了，白莲她怀孕了。什么？欧阳，她怎么样了？不知白莲姑娘近日心情如何呀？不太好，在见到陈玉哥哥以前，日夜以泪洗面。那这就对了，这是情志内伤导致的气郁，气郁则血行不通，包脉阻滞。白莲姑娘如今身怀6甲，还需心情舒畅才好呀。天天都跟你那陈玉哥哥谈天说地，心情还不够舒畅，心机。白莲，既然木已成舟，不如听之任之，
就算其他人放任不管，我陈玉也一定会负责到底。负责到底，果然，他就是孩子的生父。你就安心在府上住下，其他的事情我自会处理。这公主是怎么了？公主的心思，岂是我陈某人能读懂的？白莲姑娘如今身怀龙子，太子知道吗？龙子，他根本连我都不要了，又怎会认这个孩子？我认为，这并非太子本意，是圣上不愿他娶平民女子的。错在我不过一介草民。太子的婚事，事关江山社稷。你跟他就是一种人，张口闭口不是江山就是社稷。出去！白莲，出去！那你先好好休息，我明日再来看你。凤芝，你去让后厨做2个下酒菜，咱们庆祝庆祝。白莲怀了陈玉的孩子，我太开心了。老大，你这么开心，怎么眼睛里有眼泪呀？你不懂，我这是喜极而泣。这样，陈玉和白莲在你眼皮子底下好，你难道就不生气吗？我都替你生气。我不生气，我就是来完成任务的。他们俩一个窈窕淑女，一个谦谦君子，多天造地设的一对啊，是不是？可是老大，他们虽然般配，你也不用替他们这么开心吧？我不是啊，我这是替我即将完成任务、获得自由开心呢。喜极而泣的眼泪是陪庆功最好的下酒菜。你快去吧，你快让我自己高兴高兴。我觉得我太开心了。如果白莲怀有身孕的事情被太后知道，一定会对太子不利。可她又执意留在相府，简直就是羊入虎口。相爷说的对啊，这白莲就是太不懂事，家事怎么能与国事匹敌呢？相爷，公主，为何还不歇息啊？睡不着，我有话想和你说清楚。殿下早些休息。相爷，我先走了。相爷，我决定原谅你了。白莲的孩子我也会视如己出。如果你还是不放心，我可以对外宣称他是我的亲生骨肉。以后他叫你阿爹，叫我阿娘，我们3个还是一家人。可，公主为何要这样做？陈玉，我都已经如此大度了，你竟然还不知感恩吗？感恩？狼心狗肺的东西！本公主已经决定了，就这么办。